那我们接下来介绍的是内分泌系统。那其实它呢是有很多的器官所构成的哈。那它跟神经呢有点类似的功能，不过它们的作用刚好算是互补哈。因为我们知道神经算是比较快速的反应哈，比方说上次我们做接齿反应啊哈，或是你的思考、大脑这些都是跟比较快速的反应有关系。但内分泌讲到的是我们人体的比较慢的缓慢的反应哦。好，也许你看过你自己小时候的照片，你会知道你小时候跟现在长大差别怎么样？一样没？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那当然你觉得你很不一样 ，OK？ 那在我们的自然界里面，还有哪些跟内分泌有关系？课本的第一段课文到底有没有？好，内分泌的现象有哪些呢？受到内分泌影响的事情有什么？我们先看别的动物，比方说，我们知道青蛙的小时候叫什么？蝌蚪，对不对？好，第一个像是蝌蚪，蝌蚪长大之后叫青蛙，对不对？那它经历了什么事情呢？长个甲。它其实经历了很巨大的改变。首先，它的尾巴不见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它长出4条腿，对不对？好，这种过程跟那个毛毛虫一样，毛毛虫也是小时候是看起来很丑，对不对？但长大之后变成什么呢？蝴蝶。对，像这种叫做变态的现象，对它的形态发生改变了。OK， 所以这就是属于内分泌的在调节的作用哈。当然我们人没有那么明显，可是我们人有没有类似的现象？也有嘛。我们像他们为什么要有这种行为出现，有这种反应出现呢？变青蛙，为什么要变青蛙？为了他们的生存。对，就是为了生存，为了生殖，对不对？像蝴蝶也是，它必须要能够飞翔，它能够交配，能够生小孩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人其实有类似啊，你们到青春期是会开始发生一些生理的改变。好，那当然除了这之外，还有什么现象是属于内分泌呢？还有比方说候鸟，我们知道这有一只鸟，它从那个从北方飞过来，有一只小白鹤嘛，对不对？小白。你们有没有听过这个故事？就是它后来飞到那个松山机场去，它本来在金山那边的湿地，结果呢晚上就飞，可能因为飞太累，然后看到路面上有光，因为动物如果看到有光，它会又是晚上，它会以为什么？以为是水，因为我们知道水会反光，对不对？所以动物很常会以为那是水，所以就飞下来，就发现是什么呢？是路灯，好，所以它就停在那个大马路中间，然后机场门口，就很奇怪，就是一个野生保育动物，然后停在那个机场中间这样。然后后来呢，警察就保护它，因为它是一种保育，它全世界只有几百只而已，好，所以全世界对，就快要绝种，所以就保护它，然后把它护送到那个动物园，好，先照顾它。好，所以呢，这种现象像候鸟的迁徙，现在还在吗？现在已经被保护了，哈。对，被保护了。候鸟的迁徙，而且还在动物园了。对，它还在休养，哦，过一阵子要野放这样。好，那么呢，所以候鸟为什么要从北方飞到南方来渡冬呢？其实都跟它体内的内分泌有关系，哈。还有呢，还有一些像是鲑鱼会怎么样呢？会洄游，对，会洄游哦。有没有听过洄游吗？回到哪里去呢？上游要做什么事？产卵，对，因为鲑鱼的小时候是在溪流长大，它在溪流长大，然后出生，它应该说在溪流出生，出生之后它就回到哪里去？大海，然后在大海就是长得越来越大越大，然后呢，等到有一天它要对，它要怀孕，它要生小孩，它要怎么样？要回到溪流去，所以我们看到鲑鱼都会跳回，就会跳到岸上，就是跳到溪流那边去啊。不过有些时候被吃掉。好，潜水跟下去。对，它会交互，对，这有这种现象，会有的现象。当然还有很多就是动物会求偶，对不对？会发情啊，哈，或是人类会有什么呢？分泌的发情。女生会有月经的现象，这都属于这都属于内分泌的其中一种的运作的环节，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好，就是有很多都是跟内分泌有关系。好，不会。好，所以这是关于内分泌的介绍，好 ，OK。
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内分泌是怎么样调控的哈。内分泌的运作怎么发生的呢？好，内分泌的运作呢，它很特别，它是透过一种东西叫做内分泌腺体。第一个，它有内分泌腺。好，我们看到腺这个名字代表什么意思呢？它会做什么事？分泌，对，腺体的功能就是分泌。那分泌什么东西呢？它会分泌出激素，哦，叫做激素的东西。对，激素有很多种哦。激素又有另外一个名称叫什么呢？叫做荷尔蒙哦。为什么要叫荷尔蒙？这个名词看起来不是怪怪的，很像从外国来的字，记得吗？荷尔蒙，对不对？荷尔蒙呢？为什么叫荷尔蒙？因为它的原文叫什么？荷尔蒙，就叫荷尔蒙，所以我们中文就直接把它翻成叫什么？荷尔蒙，叫荷尔蒙。那时候不叫那荷尔蒙叫荷尔蒙对，你可以，可是当时候就是叫荷尔蒙，荷尔蒙。好，所以呢，荷尔蒙就是激素。那它的运作方式怎么运作呢？我稍微介绍一下。比方说，我讲几个比较明显的，比方说，男生会有喉结，对不对？女生会不会有？不会。不会，你有的话，你可能不是女生。好，真假的？男生才会有这样的突转。那为什么会长这个东西呢？变身，对。变身。那为什么男生会变身？因为跟一种激素有关系，叫什么呢？雄性激素，有听过吗？哦，女生有什么激素？雌性激素。对，那雄性激素它是从睾丸制造出来的一种激素。那问题是它会流到哪里去呢？流到全身。可是你的喉咙这边就会接到那个讯号，就开始长喉结。哦，喉结不会长在哪里？不会长在头上，不会长在这边，只会长在哪里？喉咙，对，就不会长在别的地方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子？都会有，都会有。明显跟不明显。对，好，所以我们看一下哦。所以呢，它的运作怎么发生的？首先有一种细胞就是内分泌腺的腺体，好，内分泌的腺体细胞。好，有一种细胞它会做什么事呢？分泌。它会分泌出，它会分泌出，我这边写分泌。分泌什么东西呢？我用这个三角形来表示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红色三角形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激素，可以吗？激素。好，所以这东西叫激素。那它分泌出来之后，它要送到全身去，哈，某些地方去，那要怎么运送呢？血液。它会走血液的路径，哈，所以它必须要走血液。那血液哪个部分负责运送激素呢？血液有血球跟血浆，那是哪个部分？血浆，好，所以没错，它是由血浆的部分来运送这些激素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血液其实会流到哪里去？全身都会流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呢，所以每个细胞都会看到这个讯息，可是不是每个细胞都会反应，知道吗？只有，比方说以喉结来说，只有哪里会反应？喉咙，对不对？哈，所以其实我们身上有很多种各种不同的细胞，哈。假设这边有 A 细胞，好 ，A 细胞它有一个接收器，长这样子。我们把这个东西叫做受器，好，把这个东西叫做受器。这个受器我听过对不对？我们说那个眼睛也是受器的哈。好，这个东西把它叫做受器。那受器有不同种类哈。专一性。对，没错，具有专一性。好。好，那你猜猜看，哪一种细胞可以接受这个讯号？A 还是 B 呢？就是 A 还是 B？
好 ，B 没错 ，B 可以接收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形状怎么样？刚好一样，对不对？那个电扇可以把它关掉。B 可以接收，懂意思吗？为什么 B 可以接收？因为它的形状怎么样？一样。你们有没有学过类似这种现象？在什么地方有看过？酵素对不对？酵素具有什么性？专一性。所以我们的激素跟它的这个叫做这种细胞嘛，叫做目标细胞，目标细胞。目标细胞，就像说，假设我现在是一个腺体的细胞哈，我打了一个简讯，然后发给全校，我说明天下午3点，国一合班请交自然习作，然后就传给全校的同学，请问有谁会有反应？只有国一合班，对不对？那其他人看到会不会理他？不会，因为我不是国一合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呢，这个激素呢，在化学上面有个特有名字叫做化学讯号，很像简讯一样。好，它用 message 这个字，好，就是简讯一样，就像你简讯传给全班。好，你说明天下午3点老地方见，可能只有认识你的人才知道在哪里，对不对？不认识就不知道。所以呢，虽然激素全身都会跑，但是不认识的细胞它是怎么样？不会有反应。好，所以为什么我们会有一些，比方说我说男生的我们会长胡子，对不对？那请问只有哪些细胞有反应？就是这边。胡细胞。对，在你的嘴唇上方这些细胞有反应，它不会长在额头上，额头不会长胡子，对不对？背也不会长胡子。不会哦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细胞具有专一性，懂意思吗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个激素呢叫做一种化学的什么讯号、讯息，哈。它是一种化学的讯息，好，也就是说，只有特定的细胞才会怎么样发生反应，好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好，所以这是酵素，这是内分泌腺，好，所谓的激素的运作方式 ，OK？ 那激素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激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哈，激素呢，其实它的成分很多样，它可能是糖类，可能是蛋白质，可能是脂质。所以到底你问我激素是哪一种东西？我说不一定，因为我们身上有几百种激素，每种激素的用途都不一样，它的目标也不一样，所以不一定，知道吗？所以激素的成分到底是什么？很多样。所以接下来我们介绍第3个，好，它的运作方式我们要介绍是第2个是激素，关于激素这种东西，好，所以我们刚刚提过，激素是什么东西？是化学的什么呢？化学的讯息，对不对？它是一种化学的小分子，成分呢种类很多，成分跟种类很多，多样。好，所以每一种激素的成分都不一样。比方胰岛素，也许你有听过，胰岛素它成分是蛋白质做的，是氨基酸。但是如果是性荷尔蒙的激素，它是一种胆固醇。好，那所以不同的激素成分都不太一样，有些是属于小分子，有机的小分子。所以基本上你要知道它成分是很多样，种类多样化。然后呢，它是作为什么呢？作为一种化学的什么？细胞之间的什么呢？讯息。细胞之间的讯息。好，通常具有专一性的哈。那你知道吗？你有没有听过塑化剂？你知道吃塑化剂吃多了怎么样吗？中毒。怎么样的中毒？对，跟性有关系哈。为什么？那个塑化剂，如果男生吃太多，就小朋友吃太多，发生什么事情？他会对睾丸会缩小，然后甚至会长胸部，很可怕，对不对？如果是女生吃太多怎么样？胸部会长鸡鸡。不是，女生吃的时候会，对，会发育过度。那你说这样不是很好吗？没有错，这会得癌症，你知道吗？会乳癌，因为你长多大就是长多大，那是一个刚好就好。可是你如果超过，你给它额外太多，你会怎么样？反而会致癌哦。
没有，你如果打荷尔蒙，其实会致癌，知道吗？不能乱打。好，那我讲一下为什么塑化，等一下，为什么塑化剂会造成这种问题呢？因为塑化剂它的化学分子的结构，它的形状刚好跟谁很像？跟雌性激素的样子很像，就有人拿一个假的，比方说这是三角形，对不对？我就拿一个假的三角形，然后给这个细胞，结果细胞以为怎么样？是真的讯息，他就以为啊，那我就要赶快来生长，结果就搞错了，所以就造成说那个细胞不正常的增生，这样懂意思吗？所以这些东西都会致癌，所以其实塑化剂简单来说呢，就是有会造成癌症的东西，所以女生也不能乱吃，男生也不能乱吃，对，吃的都有问题。好，所以呢它具有专一性，好，那透过什么运送呢？透过血浆运送，对，血浆运送。那同学，请问这样的运送速度会很快还很慢？很慢嘛，对不对？而且反应也很迟钝，对，所以通常要好几年才能够看得出有差别哈。所以呢，我们说这种内分泌的改变通常怎么样？你说青蛙变蝌蚪变青蛙是1天2天的事情吗？可能要几个礼拜，对不对？才会发生哈。所以呢，通常这些东西怎么样？这个激素你量要不要很多呢？不需要哈。激素呢，通常是量很少就够了，量少。适中哈，太多或太少都会怎么样呢？都会生病哈。好，然后呢，这是缓慢的反应。OK， 所以这是关于激素的部分哈。好，先帮我切一下好了，先讲这边。